我所见过的车祸，有一些原是可以避免的，因为这些车祸是因醉酒驾车所造。成的。发生车祸后才来后悔，只是太迟了。 受害者不只是驾驶人本身，无辜者也受害。只因为有些人无责任感，结果令别人终身受害。s o <laughs> 喝酒后别驾车，您会后悔。如果您还活着，珍惜生命，喝酒后别驾车。